电磁接触器为交直流电中常见的自动控制开关，用来接通或断开主电路，可用作控制工厂设备、热电器和各样的电力机组，适用于频繁操作和远距离控制。可逆式交流电磁接触器常用于马达有正反转需求时，且均附有机械连锁组装置，可防止正逆物动作产生之短路事故。本则将介绍东元 CL10F 可逆式电磁接触器，此型号主要应用在铁卷门、吊车以及食品机械市场。其产品优势为内建机械连锁组叫 CUL11， 体积小，不占空间，电器寿命可达100万次，机械寿命高达500万次，使用寿命长。 CL10F 可逆式电磁接触器之设计符合 IEC CSA 标准，且通过国内 CNS、 加拿大 CSA 等国际认证，适用于世界各地。额定绝缘电压为690伏，连续通电电流为20安培。额定电压在单向110伏时，额定容量为0.5千瓦；额定电压在单向220伏时，额定容量为1.1千瓦；单额定电压在三向220伏时，额定容量为2.2千瓦。额定电压在三向380伏至690伏时，额定容量皆为3.7千瓦。线圈的电压为24伏至550伏，频率为50及60赫兹，采双频率设计，可适用于不同国家的频率。接点构成为2组3A1A1B。以上详细产品资讯分享均来自东元行路，下方资讯栏将附有行路连结，购买前可与销售人员做确认。